有些人对你恭维不以口，可全都不是患难朋友。莎士比亚一个人思虑太多，就会失去做人的乐趣。莎士比亚爱比杀人重罪更难隐藏。爱情的黑夜有中午的阳光，莎士比亚必有忍，春乃有己有容，得乃大。莎士比亚一个人无论有着什么奇才异能，当然不把那种才能传达到别人的身上，他就等于一无所有。莎士比亚